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设备是怎么去使用。那连接的话，就刚才说了，你第一步你需要去接入A 这个转速，在我们车上面的就是这个曲轴传感器发动机转速，通过 OBD 这个获取，然后传到我们的电脑软件上面，然后呢，你在软件上面输入你的传动比，然后呢，第三步我们就安装我们的振动传感器或者是麦克风这样的信号，也传给我们的软件，软件就可以帮你去计算啊，然后匹配帮你标哪个振动是来自 A 的，我们就可以做这样的处理，做一下这样的软件的一个设置跟使用。我们打开这个软件，点个 MH， 然后呢，你现在是开始测新的车，点新的测试，然后呢，这里的话它就会问你这个发动机的转速通过哪里获取？那我们通过 OBD 来获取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实时记录车在外面跑的情况。然后呢，这里跟 OBD 连接上了，我们有对应的信息给你。然后呢，这一步让你输入你的发动机的一些信息，然后下一步它就会问你的车是前驱的后驱的，对吧？你把它选择对应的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这里的话就会让你输入你的差速器的传动比是多少，然后呢也会让你去记录会输入轮胎的起重是多少，这边目的是获取你轮胎的轴承是多少。然后呢，这边会你选择对应的设备，然后呢，这里会让你安装，你想测振动你就接振动传感器、加速度计，你想测声音就接个麦克风。然后呢，最后这一步我们会让你去这样的去安装。然后呢，这个振动传感器的话，我们大部分应用是接在这个驾驶员座位导轨上面，前后移这个导轨上面。那因为我们说感受到震动，那我们都是不管你哪里震了，对吧？我人都是坐在里面才感受到的，那都是通过这个地方传上来的。那我们大部分应用是接在这里。那当然，那具体情况也具体分析。你有时候觉得需要接在发动机舱或者接在那个后备箱那里都可以，对吧？大部分是接在这个位置。然后呢，这里呢我们就连接完成了，软件设计完成了。回顾一下这样的设计的步骤，我们是否跟这个模型一样？我们需要知道这个 A 这个转速和频率，对吧？就是我们用这个 OBD 来获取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让你输入各种传动比啊，什么轮胎的起重啊，这个就是让你去输入这样传动比来计算。然后呢，另外呢，就是让你去安装这样的振动传感器，对吧？那在软件这里的话，我们这边可以让你输入更多的传动比，像这边是输入变速器的，然后这边是前叉、中叉、后叉的那个传动比，这边可以让你输入发动机各种辅件的、水泵的呀、空调压缩机各种各样的传动比，这边让你输进去之后呢，那我们在软件上面给你标的刚才那个 ABCD 那些字母呢，就会标的更多。你把水泵的传动比输进去，我们软件就会帮你计算到你水泵的转动的频率，就会给你标对应的那个水泵的位置。然后这里呢，那我们就可以点开始录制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车在外面跑，去记录这样的数据。录完了你就停止，你就可以去保存到我们的电脑里面，可以把数据把它保存到电脑里面，然后回到办公室，你就可以去自己去分析，慢慢去分析，就不需要在车边跑边分析了。